这是我呢专门为我的卤肉饭设计出来的香料配方。它的这个配方源头呢，其实是来自于早期从中国传入台湾的闽南式的五香粉，原本是采用呢4香1椒做出来的，就是八角、肉桂、小茴香、丁香、花椒这5味香料组成的配方。但是因为台湾呢它不产花椒，地理环境呢也不适合食用花椒，所以呢慢慢就被修改成了用白胡椒粉来代替花椒。这一版经过麻辣博士改良后的8味五香粉配方呢，我最后又加入了陈皮、香菜籽，还有一味很关键的香料就是桂枝。这个味香料是很多人容易忽略的，它可以把整体的香气拉长，让这个尾韵呢更加的有记忆点。麻辣博士一直强调呢，香料不是在于多，而是在于精准比例对，味道才会立起来。详细的比例呢，我会放在影片的最后。想试试的朋友呢，8味五香粉真的只当成你厨房的压香宝。我是麻辣博士，任何有关川菜和香料的问题，欢迎上网搜寻柳丁爱哦。